各分会会长，大家搞早安呢，所有的交友，大家搞早安呢。哦，今仔日阮台风南海所举办的同学会，今仔日进入第一关，正一关安尼，正一关第一关安尼，今仔日是1日2年10月22号，现时进到6点半。阮开始来做这节目，来互所有的会长、甲教友来做欣赏安尼。今仔日大家所上关心的这个气候，这里来遮来报所有的教友，大家来做一个见证，来欣赏安尼。今仔日是晴多云，晴多云，晴多云。方向是北方，风力。今仔日风力就有较强啊，6至7，风力6至7，中影能见度来到12公里的哦，空气温度23度安尼，即目前日头未出来安尼，日头飘云遮咧安尼，今仔日应该若有体力的，绝对无问题啦，因为较远啊，因为这一关今仔日是高雄到咱外海的时阵是21个，咱嘛到屏东搁加30个哦，到屏东是24个哦，距离非常的远啊，所以若体力若有应该是无啥问题。天气足好，天气是清清啊，清啊，但是日头无出来安尼，日头无出来。看所有的会长甲教友，爱有一个心理准备安尼，因为今仔日就真啊阴天啊，乌阴啊，日头目前还未出来，等较晚看日头会出来未安尼，咱来大家来期待，等今仔日来顺顺利利，来买下一关的门票安尼，所以今仔日。照我安尼看起来对啦，应该若是这个天气的问题都有较阴啦，可能因为若要讲近嘛，原来无介近啊，距离算真远啊啦，距离算真远啊，第一关咱拢有训练过较无啥问题啦，咱。前一关的、第二关的资格赛，对啊，开出红板，陪了有够好的，所有会长甲教友来甲阮做一个比较，来甲阮搭开手，来甲阮帮忙，阮有这个机会，来为所有的教友来服务安尼，希望会当今仔会陪较顺利的来买下一关的门票安尼，等下时阵则来互主播1日。来解说安尼，咱放照到7点，7点才放安尼，今仔日甲看阴啊啦，乌阴天阴啊，等下看日头出来未安尼，风力有较强，6至7个这教育要有一个心理准备安尼，谢谢啦咱感谢高档的说明咱即马船是赶快向南西掠顺影掠顺影，今仔影淡薄大虽然顺影淡薄佫小淡薄摇佫小可，因为今北风影小可对北边来咱赶快行咱的位置对咱的西南边行所以感觉有只错咱即马云较高淡薄云较高淡薄咱早时验风调的时阵拢无云满天星经过点外钟尔云都拢。走出来流动足紧的流动足紧的咱头壳顶才较光淡薄啊，毋过日头是还未出日头还未出会惊云较高咱等下咱爱甲出南是向咱的船尾飞向咱这边船尾飞船尾这么较光咱看会到船尾这较光咱等下这是台湾的方向这是台湾的方向等下咱爱到对这个方向飞因为今仔小可风较透淡薄咱看天气了，咱即摆看
好，咱即摆看咱的坐标哈，看咱的坐标哈。今仔设定是咱达丰联合船队正关第一关东经118度29分，北纬21度35分210公里今日正关因咱看时机是咱设定的目标时机是咱设定的目标咱即摆准的位置向咱的目标前进向咱目标前进咱设定目标是，赶快21度34分东经118度29分咱这小可放石头6迈维持伫6迈咱个距离坐标超过无到3迈无到3迈咱看右准伫咱面头较顶只较北一寡这咱右准的位置即摆时间2023年6点36分6点36分咱7点会准时甲咱放角点7点会准时甲咱放角点咱即摆看咱早时开验风条画面咱看这是咱抓落来抓落来天气图咱的位置大概是这位置咱看到这是拄在三角地带这是风力较细风力较细伊嘛小较细淡薄这是预估的尔咱预估的是东北风不过咱即摆这是较偏北淡薄较偏北淡薄这是预估的东北风东北风不过咱拄仔报是北风较偏北较偏北咱看中底是无落雨的无落雨的是咱较南边较东南边才会较云较高云较高风力预测是20除以4大概是5级以上咱今报6至7级咱看咱这拄仔是风力上西的边缘咱搁落南了后风力愈来愈大咱看风对咱主要的风对咱的台湾海峡来所以对北边来较偏北淡薄伊嘛要接近3米伊嘛要接近3米咱青田会第一卡第一卡人也是到102年10月22号青田到今晚即摆现时要验锁头，到所有教育影响来，这第一卡231 888 231 888完整啦第二网231 887 231 887完整啦这第一卡的青田第二卡人231 886 231 886完整啦231 885 231 885完整啦
好来，清点第三下人，哦。清点第三下人23184，23184，完整啦哈。23184哈。23183，23183，完整啦哈。哦。来，好来，清点上尾一家人，哦。23182，23182，哦，完整啦啊。23181，23181，完整啦啊。好啦，这样清点的，哦，后壁面的这个封条，哦，这无加，这要劳动委员会顶看的，吼，231837231937937，哦，231937937哈，哦，这后壁问的这无加，这劳动委员会顶看的哈。这样清点的第二卡后壁问，吼，这无加哈，这要劳动委员会顶看的。2319382319338完整啦哈，哦，这无加哈，这要劳动委员会顶看。啊，这清点的后壁，哦，的小头，哦，2318892318889，哦，完整啦哈，这无加，这要劳动委员会顶看。23189023189，完整啦哈，这无加哈，这来帮我内顶看，哦。好来，基米会，哦，基米会。好来，这基米会的封条，0000635，0000635完整啦哈。0000634，哦，完整啦哈，这基米的，哦，0000634。这咱民族会的吼，哦，伊这封条吼，内面的红包放内底安尼，对哦，哦，这拢照有签名的吼。好，来，咱即摆是甲开放。来，这咱民族会的吼，哦。来2309182309181一只，吼，啊，这拢有照有签名吼，哦，这咱民族会的，吼，哦，完整啦哈，这个加。好啦，这咱民族会的2309172309171一只，哦，2309171，哦，完整啦哈，这个加。
好啦，咱冰冰花，好，冰冰花。空334，空334，哦，完整了啊，这个。走。空335，空335，这完整了啊，啊。所有会长、甲所有教育，大家古早大家好安尼。哦，今仔日进来已经现时5点外，哦，啊天气应该是袂歹，但是风力真大，都6、7级的，哦，风力真大安尼。哦，啊，等下时间日头若出来的时阵，咱才来报上。7点、6点半咱就开始啊呢。啊，反正就先落地洗头，5点外落地洗头，来所有教育。来做一个见证啊！咱来恁大家来欣赏安尼。哦，啊，今仔日的102年10月22，哦，今仔日哦，就礼拜安尼。哦，天气应该是袂歹，但是风有较大，哦，风有较大。等下哦，迄个日头若出来的时阵哦，咱才来详细来报这个气象安尼。哦，天气超啊啦，风真大啦，哦。好，谢。咱拄仔看吼，咱拄仔看是咱早时啊开盐风调下面吼，咱早时啊到5点外开盐风调吼，迄当阵天气阁足好诶吼，天气阁足好诶。啊，即摆伫咱诶右旋，就是伫咱诶西边吼，西边吼，天气嘛足光诶吼，天气阁足光诶吼。哦，咱看会有阵吼，哦虽然足远诶吼，啊嘛阁嘛看会到吼，表示吼，哦表示天能见度阁袂歹吼，咱距离阁差不多阁有5迈吼，5迈就差不多十几公里吼，10几公里吼。啊，阁看会到咧吼，啊咱右旋才足光诶吼，右旋才足光诶吼。啊，咱看风嘛对这边来吼，雨嘛对这边来吼。啊，咱看这北坡足济吼，北坡足济吼。啊，咱乖左旋弹吼，因为咱的将关闭的架拢是左旋吼。啊，虽然咱掠顺应，毋过淡薄仔嘛小可害吼。啊，咱虽然日头还袂全出吼，毋过已经有小可有日晖啊吼，较光淡薄啊吼，较光淡薄啊吼。哦，云小可，哦，有诶薄有诶厚吼，有诶薄有诶厚吼，愈头壳顶诶吼，愈光吼，愈头壳顶愈光吼。是真诶。啊，咱距离咱放假个差11分左右吼，11分左右。啊，咱即摆人嘛准备要照定位吼，准备照定位吼。啊，咱拄有讲过吼，咱即摆吼船是向南行吼。啊，咱差不多7点的准时到咱放假点吼，7点的准时到咱放假点。啊，咱等咱爱甲飞出去吼，会对咱的左旋吼，左旋顺风飞过吼。啊，应该伫咱的船呢，大概是10点钟方向吼，会在盘旋吼，盘旋吼，看会盘旋偌久吼。因为即摆天愈来愈光吼，吼希望伊较紧飞出去吼，较紧飞出去吼。哦，因为咱经过顶关的经验吼，顶关无出日头吼，哦虽然伫南边遐盘旋吼，啊毋过吼，咱转去声速阁袂歹吼，转去声速阁袂歹吼。哦，就表示咱转去吼，咱订的这顶架吼，对判断方向吼，能力阁袂歹吼。哦，今仔虽然无日头出来，啊毋过天嘛真光吼，阁无落雨吼，哦希望等下使较紧飞出去吼，较紧飞出去。啊，搁离放假时间搁有10分钟咧吼，搁有10分钟咧。
了咱准备做定位吼，咱的防护措施吼，保护网还有咱的泡棉拢已经创好啊，创好啊。啊，咱头前这3卡吼，第一卡是兵营吼，第2卡是民族会吼，第3卡是机密吼。啊，咱头前船头，如果船头遐总共4卡人是咱清电吼，清电会吼。啊，咱今日正关闭的总共是7卡人吼，7卡人。吼，咱会使感受到吼，天愈来愈光吼，天愈来愈光的感觉吼。哦，这边是咱的日头出来方向吼，东边吼，东边。好，咱等下咱爱到吼，向咱船尾飞是正确的方向吼，正确的方向。好，咱爱到出来吼，是顺着方式吼，对左前飞过吼，对左前飞过。啊，咱拄好看天气图吼，咱遮算风是算上西吼，上西吼。啊，咱头壳顶吼，愈来愈光吼，愈来愈光吼。啊，咱等下快7点吼，日头会出一个无吼？日头出一个吼。哦，伊啊，咱真侪经验，有当时啊，就7点的时阵吼，日头吼会拄出来吼，会拄出来吼。好，咱人员都已经做定位了哈。因为咱这徛伫左舷吼，所以袂感受到风吼，因为风是对咱的右舷过来吼。哦，咱顺应咧走吼，风嘛袂感觉足透的吼，风嘛袂感觉足透的。哦，因为咱差不多3点外的时阵吼，因为惊伤早到吼，会拄好有西翻头转去吼，惊。迄当阵吼，风就感受到差不多。吼，6金吼，风只较透淡薄吼，因为咱即马坐顺应吼，袂感觉较透吼。因为咱船在驶吼，影较大吼，要掠时间到吼，较困难淡薄吼。所以咱会去调配吼，调配时间吼，7点的准时甲咱放9点安尼吼。哦，天顶加足清的吼，天顶加足清的吼。咱即摆搁等吼，搁等时间到吼。还有5分钟。啊，咱剩最后5分钟吼，剩最后5分钟。
咱早些咸丰调时根本拢无云吼，拢无云吼，满天星吼。经过点外钟的时间吼，云都拢走出来吼，所以这气流吼，应该流动足紧的吼。咱倒来看预估图是咱离咱愈东边吼，东南边遮吼，天气会愈歹吼，云会愈高吼。啊，毋过咱即摆伫遮吼，感受到吼，日头吼愈来愈清的感觉吼，应该等下毋知会出无吼，搁等下吼，搁5分钟吼。因为咱即摆吼，鸟数较少淡薄吼，咱仔吼较少吼，咱讲放一卡无问题吼，讲放一卡无问题吼。然后甲顶管相比起来吼，今仔算天气算加足好诶吼，加足好诶吼。只是风较透淡薄吼，风较透淡薄啊。还有3分钟。咱顶管吼，咱顶管资格赛吼，平均7000多吼，7000多吼，所以咱清田阁有3000几只咧吼，3000几只咧吼，所以咱等下鸟数出去吼，应该嘛袂少吼，看起来应该嘛袂少吼。咱头前只是咱清田会吼，清田会4卡人吼，4卡人。还有2分钟。这头壳顶遮吼，愈来愈轻吼，愈来愈轻吼。还有1分钟。咱剩最后1分钟吼，剩最后1分钟吼。30秒。10秒。5、4、3、2、1，放假。咱放假吼，开篮吼。咱嘛开啊，咱嘛开啊吼。咱即摆顺着风势吼，顺着风势吼，伫咱的左旋遮吼，左旋遮吼。
咱看鸟搁出大批的吼，出大批的。啊，目前吼，搁伫左旋家吼，集结吼，集结吼。啊，目前吼，伫咱的船的左旋吼，无向南吼，嘛还袂向北的吼，还袂向北的吼。哦，咱即摆看开始啊，开始向北飞啊，吼，开始向北飞啊。哦，咱看起来袂受到风的影响吼，开始向北飞啊吼。啊，咱只大皮鸟拢向北飞啊吼，即摆头壳顶只吼。向北飞是正确的，啊，这目前分做2群啊，红差要变3群啊。啊，因为飞足线吼，飞足线吼。进来向东北飞啊是正确的。哦，啊，小可咱的台湾的方向哦，有较光啦，有较光。哦，日头啊，但是去互云遮咧，哦，去互云遮咧安尼，哦。啊，若飞安算飞了真水，安尼若继续向东北飞哦，是正确的方向安尼。哦，有几批吼，几批向咱的船尾才飞过吼，冲出去吼。啊，搁有几阵只吼，搁只盘旋吼，搁伫船头壳顶盘旋吼。啊，咱看下只吼，有几批只已经冲出去吼。哦，目前咱看即批只吼，同款吼，向北吼，向北吼。哦，即摆天面有较光淡薄吼，天面较光淡薄吼。有几批鸟吼已经冲出去吼，啊，还有几批鸟搁伫遮看会到的所在，即搁伫盘旋吼，搁伫盘旋。啊，有诶吼，啊伫海面较低只吼。啊，伫海面较加只飞吼，啊，伊今仔风对较透吼，风较透吼，有诶啊伫海面吼，啊减少风阻吼。啊，即个头壳顶只吼，拢是粉只吼，头壳顶只拢粉只吼。然后咱无像顶管吼，向南飞遐济落吼，哦，今仔日吼，向北的吼，普遍较济吼，普遍较济吼。哦，有诶飞较悬，有诶飞较低吼。哦，有诶向北的吼，愈飞愈远吼，看无啥有啊吼。有诶向北的愈飞愈远吼。哦，即批鸟吼向北的愈飞愈远过啊吼。哦，因咱鸟速度足紧的吼。飞较远的看无啥有啊吼，看无啥有啊。哦，咱看咱船边遮吼，左舷遮佫有淡薄仔吼，几批鸟吼，啊佫有即批，佫伫遮踅吼，佫伫遮踅。即杯较大点的，佫伫遐踅吼。不过平均来讲数量吼，应该无甲一半吼，无甲一半吼，是一批鸟较大点的集结伫遮踅吼。
这阵只吼，啊，佫无要处理啊，佫无要处理。目前只佫飞倒转来，有一寡冲出来啊，有一寡冲出来安尼，但是风力吼真大，风力吼6至7个，风力真大，有一寡佫飞倒转来，有一寡佫飞倒转来，因为这日头小可了有出啦，加减应该出路应该会较无啥问题安尼，啊就有一寡。遮咯有400-500只，遮搁拍鼓的遮。这阵只吼，这阵只若降价就正确啊，降价向北，向咱的船后，向咱的船后飞。又搁一群又搁搭倒转来，搁冲无啥行呢。咱看这阵吼，降伫海面飞吼，降伫海面飞吼。希望伊较早冲出来，较早冲出来吼。即摆方向做正确吼，降伫海面这边这方向做正确吼。带伫海面飞吼，带伫海面飞。咱看这阵啊，搁小可看会着吼，带伫海面飞这阵吼。这嘛一小阵哦，这嘛一小阵。目前吼，伫咱船边飞的鸟吼，足少的吼，足少吼，只有看无啥有吼。因咱拄仔大阵鸟飞过吼，带足侪出去吼，带足侪出去的。这看远远只，搁小可看会着吼，这看会着。这阵搁拖动个只吼。咱离放假时间超过8分钟啊吼，8分钟啊吼。目前才搁看会着吼，搁看会着。咱顶一关会转的吼，拢应该是判断方向吼，足厉害吼。因为咱顶抓转去吼，沿路拢几乎无出日头吼，拢乌阴天吼。嘛希望紧找着方向，紧找着方向飞转去吼，因今仔风较透吼，需要较大的体力吼，较大的体力。伫遮盘旋愈久吼，体力就消耗愈侪吼，体力消耗愈侪。因今仔嘛进去着210公里啊吼，210公里。咱看这两批吼，搁了盘旋的吼。伊目睭来讲，应该差不多3、4只，3、400只左右吼，3、400只。不过以咱全部鸟数来讲吼，即嘛应该算无济吼，算无济吼。咱看伊差不多向北飞过吼，有当时还佫靠倒动来吼。咱这批
向北飞过啊吼，向北飞过，咱搁小可搁西动啊，搁西动啊。哦，咱目前就看这批吼，这批较大阵的就只批尔吼。这边是较细丁淡薄啊，较细丁淡薄啊。我更加一个一大群，搁踅倒转来，但是有船的是唔，哦，这咱就唔敢讲，哦，因为那向咱船头飞继续飞是正确的，哦，啊，但是有船的是无，哦，有船差咱遮差了5公里的，哦，啊，因为今仔北风，哦，北风真大呢，哦，啊，加减减。较无啥落尾啊啦，落尾啊较少啦，拢搁结军的啦，拢还搁有结军的，拢鸟啊拢继续伫遐咧找方向安尼，哦，啊，即伊搁日晷啊拢去互分早去啊，哦，所以因为咱鸟啊是靠出场啊靠日头咧飞，啊你若无吼，真正加足困难的安尼，哦，拢搁会只8箍安尼，哦，啊。只有就对啊，部分就对啊，都有六七成拢向咱台湾的方向飞出去安尼，哦，应该那进前的拢已经拢出路去啊，哦，剩下哦，搁一只有一半群啊，哦，都加100只100外只安尼，哦，只安尼咧拍鼓安尼，哦，啊，毋知是有船的是，咱就毋敢讲啊，哦，因为迄鸟啊无足机会咱看无。哦，系啊，啊，祝所有的鸟友今仔日看会当较早转去，哦，啊来进入来拼第2关的这个门票安尼，哦，啊，鸟啊分足线的啦，分足线的，哦。啊，咱看嘛使看到有阵物件吼。啊，个淡薄有只距离吼，有只距离吼。啊，咱看这嘛，搁一阵咯，这搁一阵咯。这阵差不多200只左右吼。哦，这阵搁一阵飞去，搁飞落来。加伊搁一群，伊搁踅倒转来，伊搁踅倒转来。哦，咱看较远只吼，一阵较大阵的，搁有只盘旋哦。哦，较北边遮吼，佫有一阵较大阵的吼。啊，咱目睭佫小可看会着吼，佫伫遐盘旋哦。哦，咱愈向愈咱台湾，吼天气应该会愈好吼，应该会愈好吼。啊，咱遮船持续赶快向南行吼，向南行吼。哦，只过15分啊，咱开小框吼，咱开小框吼。那种分割画面哦，分割画面这里哈。12月21日吼，今日要进8点嘛，要挖8点嘛，咱即摆准备到了吼。啊，咱吼先较细声，咱看画面好吼，咱即摆看右旋加吼，右旋加吼，右旋加做轻的吼，加做轻的吼。啊，毋过看右旋加吼，无啥物只吼，是较细丁只吼，40、50只吼。哦，咱看远只这阵吼，应该是较
搁飞动来吼，这边较大丁只吼。电哦，咱这时电准备要倒了这边吼，咱就拄仔咱看较远遐，搁不小可飞动来吼。这回吼，咱这未倒开始倒了。这边鸟数嘛袂少吼，都应该是咱拄仔上头前迄300-400只吼。咱看上头前抢出拢已经抢出去啊，这边应该是咱后壁盘旋吼，搁飞出去搁动来啊。这边鸟数嘛袂少吼，鸟数嘛袂少。咱这么条拢看好啊，咱等下就起啊。然后咱希望吼，咱像景观共款吼，小可盘旋者吼，看头对倒一过吼，头对倒一过吼。咱即摆看，咱即摆2月份开始起立吼，2月开始起立。哦，这边吼，这边搁离咱的搁动来啊，搁返回原点啊。2月即摆开始起立。哦，目前经过射击军转来咧，有够大军的啊！啊，鸟等于安尼，无处理介济安尼，啊，拢啊搁只咧拍鼓安尼，就是无日头啊。哦，啊乌云。咱即摆清电第一卡人开始起立。哦，啊下头伊搁赶军起来。到像我气做诚硬硬安尼，弄出弄入啊。啊，阮咧阵啊是使顺风吼，顺风向南行呢。哦，啊若爱飞有阵后，哦，鸟啊飞有阵后，哦啊向东北飞，安尼就正确啊。啊，毋过伊搁热了，又搁射到转来呢。哦哦，啊，即马遮有够大军的啊，拢搁射到转来。哦，啊，毋知是有阵的是无？这咱就毋敢讲。哦，啊，目前安尼，那伊安尼，遮细细来向顺流飞，安尼是正确的。哦，因为阮咧阵啊是使顺风，哦，顺风咧行呢。哦，啊，因为这卫星，哦，一定爱使顺风安尼，叫我都通去连线。哦。咱20岁哦，咱20岁即摆开始起立啊，一在哦，只要若搁会遮考，等下时间若到，哦，阮若无来做传播，若搁有鸟啊，搁会遮考的时阵尔，哦，阮会来敲卫星，等于互国际会，哦，来甲恁做说明安尼，哦，啊，真个实在，就是鸟拢还搁会遮考啊，哦。哦，这边啊，人家军哦考起来。咱兵营的米拢落去了啊，即摆开始食米啊，即摆开始食米。啊，向船后飞安尼是正确的。哦，向船后飞。咱清晨第3卡人哦，即摆开始起立。向船后飞，哦，啊，就算向东北，哦，前进安尼是正确的。啊，毋过拢会搁考倒转来，拢搁考倒转来安尼，哦，这咱就毋敢讲，哦。啊，日头完全拢叫云看的啦，哦，安尼所以咧出路吼较慢啦哈。第4卡人即摆开始起立哦。啊，咱离放假时间嘛，停过差不多我200分啦吼，我200分啦。即摆情形甲顶抓吼，差不多类似状况吼，顶抓嘛差不多伫南边吼，超足久的吼，超足久的吼。啊，个顶抓吼，佫有小可落雨，今仔日无，互咱较远遮吼，嘛是感觉咧落雨吼。伫咱东边迄边吼，嘛看会到有小可咧阵雨吼。啊，
毋过咱这边是无哈，这边是无哈，咱看东边这边吼，这个这路吼，滚一滚吼。咱全部米拢落去啊。啊，咱目前才是较好天的吼，较好天的。咱即摆食啊差不多啊，咱即摆清早啊吼，咱等下甲加水吼，即摆清早啊，因为天气吼。哦，伊个规个拢飞咧，伊个飞到转来啊。这边个老，这边这边一边哦，啊，可能头前遐吼，小可有咧落雨的款啦。哦，因为咱大概看袂到。哦，头前遐可能在东北边吼，伫咧差不多伫咧1点2点的时间，嘿，正东边。哦，东北边。哦，遐敢若像有咧落雨，无咧鸟啊，较有飞，佫踅咧转来安尼。咱正确转的方向应该是正准尾遮啦吼，正准尾遮，正准尾遮其实天较清啦，天较清吼。只是东边迄边吼，东边我东南边遮吼，天较歹吼，天较歹。目前看会到吼，佫共款是迄批吼，佫口重迄批佫伫遮吼。咱预估吼，差不多。应该有1/3咯，咱规船差不多1/3的数量吼，1/3的数量。看会使发挥到咱顶管长的能力吼，看使较紧处理，较紧处理。但钓浪也无你阿发的哈，钓浪也有你阿无你阿办法，主要是钓笼子的画面啊，没办法的。咱清电的第4卡咱加水吼，清电第4卡咱加水。咱做看，迄批较大批吼，较大批迄批吼。小可向东南边飞过吼，啊无即摆无看到吼，即摆无看到。米花哦，米花即摆加水。船上加水。哦，如果没有的话，没有人再叫我一下哈。你下那看。啊，你叫我好了，不然按错。哦，咱看一吨吼，哦嘛袂少吼，200-300只咧吼，200-300只，搁只盘旋吼。拢搁有只。咱昨日集歌场吼，饲米甲饲水饲了吼，咱当喺船顶吊篮过了后，搁有饲一甲水吼。咱即摆看应该是伫船顶饲水的画面吼，饲水的画面吼。伊咱即摆鸟飞足紧的吼，一下飞过了后就无看到吼，无看到吼，可能伫右旋吼，嘛不一定吼。3卡浪吼，继续加水。各位小友，大家好安尼。哦，今仔日天气属实真正无介理想，哦，无介理想。这个日头无出来，哦，啊乌云，啊伫咧东北边，哦，东北边应该有小可咧落雨安尼，哦，但是咱用肉眼看较袂到安尼，迄是预测安尼，哦，应该有可能头前东北边小可有咧落雨，因无日头，哦，鸟仔拢搁拍鼓搁来拍落转来，哦，搁伫遮咧，伫遮拍鼓伫遐咧找路安尼，啊到底
毋知是有准还是咱的吼，这咱就唔敢讲啊咧。吼，咱也看鸟啊，也无少几个，迄咱唔知影。吼，啊，就因为是空中咧飞啦，吼，会当足所有的鸟友今仔会当顺顺利利，吼啊，较紧等于来买下一关，吼，的门票安尼，吼，真感谢安尼，吼，谢谢啦。咱这要食民族会吼，民族会吼，咱准备叫上船啦，民族会准备叫上船。咱这目前吼，咱船边是拢无看到吼，无看到吼。咱这无看到吼，全部拢无看到，毋知飞倒吼。今仔拄啊靠档的这200-300只吼，搁只盘旋吼，啊一只就无看到吼，一只无看到。咱这条基地吼，咱基地会即摆准备叫上船。咱看一寡较活单平才在落雨吼，阵一阵安尼吼，阵一阵雨安尼吼，无偌大片吼。咱看一阵较细阵吼，较细阵。咱顶管租个会议吼，可能分数较低淡薄吼，时间才较长吼。咱要今日正关啦吼，正关啦吼。咱基地会叫上船，基地会叫上船。吼，奋力一搏吼，奋力一搏吼。时间可能愈来愈逼啊吼，时间愈来愈逼。咱这要调清电咯，咱清电底卡即摆准备叫上船。咱民族会啊，调开船顶加水，民族会调开船顶加水。民族会加水咯，民族会加水。咱离节目首播时间吼，搁差有3分钟吼，咱赶快持续观察吼。咱清电底卡咱吼叫上船吼，清电底卡叫上船。咱目前就是拢无看足大批的鸟吼，足大批的鸟几乎拢无看到吼。第二卡咱吼叫上船吼，清电第二卡叫上船。咱顶礼拜吼，向南飞吼，嘛差不多飞到20-30分吼，几乎拢无看到吼，无看到，希望会使靠较大力处理吼，靠较大力处理吼，因为掠伊的方向吼，掠伊方向处理。咱这目前看就剩这20-30只吼，20-30只搁伫遮吼。哦，这细阵的吼，这细阵的，几乎大阵拢无看到吼，无看到。咱看一阵吼，搁差有50-60只吼，50-60只伫遮。遮搁有一小群吼，搁飞过来，搁飞转来。应该安尼看起来吼，已经头前吼，咱的东北边吼，应该有咧落雨，应该有咧落雨。无照讲鸟啊冲起来吼，都出路有出去啊。这个伊搁随咧转来，伊搁随咧转来咧，吼。啊，阵时间啊，都要到啊安尼，吼，啊尽量来追踪来所有来，阮来落这个现场实况哦，来互所有的鸟友看咧，吼啊，即阵若是有其他，都阮即马若转来，吼，阮拢有咧片，吼，会当人来互所有的各方类会长甲鸟友来欣赏安尼，吼，啊因为天气咧真正无好，吼，无好，吼，都无日头，吼啊乌阴，吼乌阴，吼，请鸟友爱有一个心理，爱有一个准备安尼，吼，啊，祝所有的鸟友会当今仔日较顺顺利利的来买下一关的门票安尼，吼，像即摆伊搁踅咧转来，吼，啊这段时间都还搁有，吼，阮继续，吼，拢直接追踪来落所有的鸟友看安尼，吼。咱剩最后吼10几秒尔吼，咱祝大家吼